你打个呼给我看一下，是不是打不出来了呀？还有你们很多人打呼啊，我就是。你这个姿势就打不出呼了，你打给我看一下，你就打不出来了。所以打呼的原因，除了呼吸的问题之外，枕头是个很关键的，所以我们专门设计了这样一个枕头。这个是个什么枕头啊？这个地方睡得好舒服呀，好轻松。这个是我在这个行业20多年亲自设计的枕头，所以你看我们这个枕头怎么设计啊？就是这个地方刚好是卡在我们的脖子这个地方，这个凹槽刚好像我的掌心托着的头一样的。我们想睡了，想睡了吧？这个对我们促进睡眠非常有帮助。这个地方刚好有一个软硬非常合适的一个卡点，枕在我们的后脑勺这个位置。你看这两边就压得很实了，看，就感觉严丝无缝。这个是我们跟市面上所有枕头最大的区别。这个枕头又可以解决睡不好觉的问题，又可以解决打呼的问题啊！希望大家不光养成一个很好的睡觉的习惯，还能够去跟随我们一起，让身体功能越变越好。